诸位全球云端共修的学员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到了《华严经》200问第86个问题：何等为菩萨摩诃萨身无碍用？菩萨摩诃萨有10种无碍用。从前面我们讲到众生无碍用啊，就是讲度众生的方便；再来国土无碍用。那我们昨天呢结束了法无碍用，现在进入一个新的无碍用，就是身无碍用。好，那我们知道呢，这个菩萨摩诃萨一样跟我们一样啊，有一个身。那众生的身是以色身为身，我们这个色身就是一个身体呀。每一个人长相都不同，每一个人的个性都不同，所以我们以这个肉体为身，那这肉体是有漏的，是有烦恼的，有障碍的啊，是五蕴假合，是有限的身。那菩萨呢，他是以法身为身。我们现在来修行，就是想要把这个有漏的色身来转换成无漏的法身。那当我们能够真正的提升自己对于法身的认识以及修行修炼，那你会开始发现，渐渐啊，你会突破肉身的障碍。所以这个地方谈到呢，菩萨有10种身的无碍用，这里的身呢，指的是以这个法身为身啊。那这身是什么？身就是集合的意思，我们以法来作为集合体。所以我们会看到了，菩萨他虽然跟我们现一样的身，可是他的功能呢，却有很多很多的样式。我们呢是以五蕴来集合，然后把它当成是自己的这一套的身。所以呢，每一个人的样式啊都不同，那众生都长不一样，菩萨都长得很像啊。为什么？因为菩萨呢都弃悟了无为法。那众生呢是以有漏法为自己的集合，所以每一个人的习气不同，展现出呢相貌的不同啊。那我们现在呢要来做转换了之后，先知道菩萨他的无碍这个法身很好用啊，因为呢我们常常会说，这菩萨有很多样式，千百亿化身，为什么菩萨这么厉害？好像是神变，好像是一种神通啊。那事实上啊，我们自己如果能够好好的用功修学，那真正的了解什么叫做法身，我们也会开始有了这样子的神通啊。所以呢，是10种身无碍用啊。第一，以一切众生身入己身无碍用；第二，以己身入一切众生身无碍用。好，这边呢，就感觉好像啊，有一个入这个字哦，这个入是什么呢？该不会是附身吧？有些时候呢，我们看到有一个人啊，这禅修了之后啊，突然走火入魔哦，他突然开始呢会讲一些他方世界的语言啊，甚至于有的人呢啊，他在说梦话的时候啊，他本来是那个中国人，结果呢他竟然会讲法国话啊。那或者是呢，有一个人呢，他被雷电打到了之后呢，没有死，结果呢，他醒过来之后呢，开始呢会说一些奇奇怪怪的语言，好像他是古代人来的啊。那这个是不是所谓的众生身入了己身呢？事实上呢，这是不是的啊？那我们知道呢，这个有的人呢，他在这个神识里面哈，八识田里面，每一个人都有装载着累生累劫的记忆，那这个记忆啊，有时候会不经意的出现，有时候会没有不知道啊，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人呢，其实自己的智慧被蒙蔽了，所以这个八识的记忆库啊，有时候是深藏的。好，那碰到的某一种相似的因缘呢，你才会突然觉得，好像我以前会啊。那师父以前有一个师兄啊，那他我们同个时期去受戒，
他受戒的时候呢，他就跟我讲啊，他说他从来啊没有学佛，也没有去过道场啊。那他为什么出家呢？因为有一次啊，朋友把他带去道场做早课，结果呢，他从来没有接触过这个楞严咒，他竟然在第一次他就全部都会背了，所以他突然觉得他好像以前就是出家人，所以就结束早课就去出家了哈。哇，那这实在是很神奇的一件事情啊！那他是不是这某一些过去的因缘呢？我们也不知道啊，没有神通，我们不知道自己的过去啊。但是呢，当我今天呢精进用功啊，把自己的身心啊，通通攀缘心结束啊，攀缘心生灭心灭，好，那菩提心现，以自己的清净心来回光返照的时候啊。有一些这个过去的这个记忆库呢，你开始清晰无比啊，你就会发现哦，原来呢自己的这些所有的什么众生身啊、众生心都在自己的八识田当中。所以当我进入了这种心境、这种状态的时候呢，就好像啊入了某一种状境界啊，那我们就知道啊，其实它就是一个心生万法的作用。但是因为以前呢，我们自己执着在自己的身，所以你觉得哎，这个才是真的，其他呢都是他啊，都是他身。所以呢，你以他身呢当成啊跟自己是无关的，就以为啊被干扰了啊。事实上呢，是我们自己的身心的状态啊，你没有办法运用的很无碍。啊，你遇到了这些境界，你就会手忙脚乱啊。但是当我们知道什么是真的，什么是假的，什么是幻，什么是真啊，那你就可以安住在自己的菩提心，那看到一切有为法啊，如梦幻泡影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的心依体起用就可以了，展现各种不同的相貌。这叫做一切众生身入己身。所有的众生身都是生灭幻化当时的因缘，那这个因缘呢结束了，它变成一个八识田的种子，所以它在我们的记忆库里面似乎是有，但是其实它就是一个前尘虚妄相想。那当我们启动了这个前尘虚妄相想的时候，你要能够如实知，知道呢这是虚妄的。那这样子呢，一切众生身入己身，你就可以朗然的了知一切众生的身心状态。那再来呢，一体起用之后呢，先从摄用归体，一体起用己身就能够入一切众生身。所以我们常说同样叫做同病相怜，因为你曾经啊知道什么叫做痛，所以看到别人痛的时候，你就感觉好像你可以体会到他的痛啊。那这己身入一切众生身啊，其实就是我们的慈悲心的作用。就好像呢，自己啊，这个没有做过父母，有一天养儿方知父母恩，孩子啊生病，他的头很痛，他全身发烧，在那边很痛苦的哀嚎的时候，因为你的爱把他当成是你的一部分，所以你看到孩子很痛苦，你就感觉呢比自己的痛苦还要来的痛苦。这时候你的心跟身啊，已经跟你的孩子的心跟身是连在一块了。那这个时候叫做己身入一切众生身。我们为什么不能体会别人的痛苦呢？因为这个叫做个人自扫门前雪，莫管他人瓦上霜。所以你没有办法理解。但是呢，如果有一个人，你把他看得比你自己的生命还要重要，你就能够了解什么叫做己身入一切众生身。那这个菩萨呢，就是这样看待一切众生如一子，就像自己的孩子一样。所以众生受苦，菩萨就受苦。在维摩诘经里面呢，文殊菩萨就问，居士啊，你为什么生病？你生什么病呢？维摩诘居士就讲啊，因为众生生病，所以菩萨生病了。菩萨的病是因为众生还在轮回啊，众生有颠倒有攀缘，所以菩萨的慈悲呢就无有穷尽。那这样子的心就是佛
的身。那佛的身呢，它可以体会所有众生的身。啊，因为呢，佛的心是没有障碍的，所以在彼此之间呢，就没有所谓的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。好，所以要达到身无碍用啊，第一就是你的心要无碍，那自然而然我们就能够打成一片，就能够知道众生啊影现中啊，就是众生心水净，菩提影现中这样子的一种境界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开示至此功德圆满，阿弥陀佛。